每年夏天我都会背上一点这样的滚珠香水，它前面是一个小滚珠，涂起来清清凉凉的，淡淡的香味特别好闻，夏天容易出汗或者身上有异味的都可以拿来涂一涂。推荐人间水蜜桃和春节栀子花，我特别喜欢，小小一个，出门携带也很方便。